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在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这阵子呢，华社群平台啊，我觉得好像每5个台湾人就有1个正在日本玩，那剩下4个呢，在发之前去日本玩的照片。原因很简单，日元实在是太便宜了。事实上呢，就在5·1劳动节，日元对美元汇率来到158日元兑1美元，也是34年来的新低。假设一碗拉面要价1000块日币，2019年大概要8.9块美金，现在只要6.3块美金，也就是从大约台币290块变成200块左右。也难怪不止台湾人，中国、韩国等等世界各地的观光客都涌入日本捡便宜。只是你可能会以为这么多外国人在日本花钱，一定对日本经济帮助很大吧？实际上呢，却也没有这么简单。这期呢，就来看看日元为什么贬个不停，对日本来说到底是好还是坏？为什么连日本首富企业家都拜托日本政府不要再让日元贬下去了？观光客实在太多了。日本河口湖这家便利商店前面总是挤满人潮，抢着跟富士山合照。为了避免拍照人流和路上车流交织造成交通事故，地方政府决定动工拉布条遮住这个美景。荷を積んで出ようと思ってもね、この通りが下手をすると公園で古城祭みたいにもうすごい人だかりになってて。今年3月，涌入日本的外国观光客超过300万人次，创下史上最高的单月纪录。那其中呢，第1大来源国是南韩，其次是台湾，第3是中国。那今年1到3月，平均每位观光客在日本会消费超过20万日元，相当4万1000多台币。I think that tourism has really ramped up here in Japan from what we've seen. We've actually been in sort of 4 or 5 different places in Japan the last 2 weeks. There was a lot of tourism. 关键原因就是外币换日元的汇率实在太优惠、太好买了。日元对美元汇率长期以来呢，就是不断下滑。从2021年到现在，币值已经蒸发了1/3，今年更跌到34年来的新低，相当于回到1990年代初期日本房地产泡沫化之后的水准。那近2年日元之所以喋喋不休，主要是日本经济状况跟其他国家出现巨大落差。当欧美都在疫情后出现通货膨胀，开始一直调高利率来帮经济降温的时候，日本政府依然维持长期以来的负利率政策，直到今年3月才微幅升息，来到0利率。日本和美国的利差成为日元持续走贬的关键。分析师表示，美国不断升息，表示购买美国国债之类的产品会赚更多，于是投资人纷纷抛售日元，而日元被卖得越多，币值就跌得越凶，也就有更多投资人选择抛弃日元，形成一个恶性循环。恶性循环讲的好像日元贬值是坏事，可是这么多人来日本花钱，难道不好吗？当然啦，对日本经济来说绝对是有帮助的只是日元贬值的冲击是有好有坏，不只是发观光财这么简单。先来看有哪些好处。由于日元贬值，在日本生产以日币计价的商品卖到海外市场，相对当地的外币来说，就会变得更便宜、更有竞争力。从电子3C 到汽车零件，对外销来说都是利多。当然啦，到日本观光的外国客变多，也是相同的理由。对于旅行社、餐旅业者来说，都能够拓展财源。但反过来说，出口虽然更划算了，在外国生产用外币计价的那些进口商品也就变得更贵了。从日本高度仰赖的外国石油和天然气，制造商从中国采购的零组件，到农夫耕田需要的化学肥料，甚至一般人吃的进口食品，通通是水涨船高。换句话说，凡是需要进口原物料的产品成本都变高了，当然也就只能选择涨价。问题是，对日本民众来说，物价变高，薪水却没有跟上。去年2月，全球疫情后都有通货膨胀的情况，日本消费者物价指数1年内涨了4%，是41年来的最高纪录。但在此同时，实质薪资却停滞长达30年没有成长。从1990年以来，薪水福利比较差的兼职和临时工占整体劳动力的比率，也从当年的20%变成现在40%。也就是说，日本人的薪水是变相压低了。
那消费力变低，以内需市场为主的企业，当然也就无法成长。日本人出国旅游的时候，也会觉得日币不好花，去哪玩都好贵。虽然手上拿的是193国免签，号称全球最强的护照，但出国旅行的意愿却不高。大型旅行社就透露，像今年劳动节假期，虽然出国旅游的日本人比去年更多，但最多人选择的目的地是韩国首尔和台湾台北。这一些价格低、距离近、天数短的行程，主要就是为了省钱。如果日元一直贬值下去，民众消费力维持低档，日本企业也会觉得赚不到钱，甚至表示只能无奈再涨价。旗下拥有 Uniqlo、GU 快时尚品牌的迅销集团创办人兼执行长，也是日本首富的柳井正，4月中就公开痛批，不是只有我们公司这样，不管是对谁，对整个日本来说，日元贬值根本不可能是好事情。会因为日元贬值这件事而高兴的人，真的有点可笑。为了撑住日元行情，外界从日本央行数据揣测，日本官方在劳动节这个星期估计至少2度出手，大量购买日元，让日元币值一度止跌回升。分析师指出呢，官方出手救行情可以缓和日元走贬的力道，但整体来说效果有限，不可能逆转趋势。毕竟日本和美国的巨大利率差距依然存在，除非日本升息或美国降息，否则呢，市场依然会倾向抛售日元。但目前评估起来呢，未来几个月这2种情况都不太可能发生，因此日元恐怕还会疲软好一阵子。如果说日元汇率代表日本经济的体质，那么专家表示，目前体质还没有真正改善。台经院研究员邱达生认为，日本央行结束长达17年的负利率政策只是第一步，但想改善经济，不能只有货币政策，还是需要强大的产业結構来支持。これは今、全国から注目を集めています。そしてこのプロジェクトは九州、さらには日本全体に大きな波及効果を及ぼすものであると思っています。半導体産業だけではなくして自動車ですとか電気ですとかあるいは電子などを含めた幅広い産業にとって重要なプロジェクトです。中经院副院长王健全说，从台积电在熊本设厂到近年来美中对抗背景之下扩张军务产能，日本正在积极发展晶片制造业，还有军工业，有可能促成新一波的经济荣景。但一切都才刚开始，后面的路还很漫长。总之，在我们享受便宜日元的同时，也别忘了，一般日本人未必觉得日子那么好过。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集我们聊英国把非法移民送到卢安达的那个计划，那就有留言问说，影片提到国际特赦组织批评最近通过的卢安达安全法案，等于是立法凌驾司法，违反三权分立的原则。可是英国是内阁制国家呀，议会主权是英国政治的核心，怎么会说是违反三权分立呢？英国首相和内阁都是国会议员呐，行政和立法是分不开的，三权没办法分立吧？这是国际特赦组织说的吗？我觉得影片的写法啦，确实是不够精准。我先说，国际特赦组织跟另外200多个公民团体有针对这个法案在英国上议院发表过一篇声明。那里面提到，就像影片说的，英国最高法院之前就已经裁定过卢安达不是一个安全第三国，但现在国会又通过这个卢安达安全法案，等于是用法案推翻最高法院的判决，而且也强迫未来法官呢都不能独立判断，必须要这个依法认定卢安达就是安全第三国。这些公民团也认为这个就违反了权力分立的原则和侵犯司法独立性。影片里说违反三权分立是不对的，声明的用语是违反权力分立原则。那英国跟美国不一样啦，没有直接把行政、立法、司法经典的三权分立写在宪法里面。英国的宪法是不成文的，是透过多年累积的法院判决、政治惯例、社会共识，慢慢形成一套最高原则。但是呢，可以肯定的是，在这一套最高原则当中，
包含司法独立要跟行政权分开这个原则。怎么说呢？像2005年英国通过的这个宪法改革法案就是一个好例子哦。这个法案正式设立英国的最高法院，同时也让原本有不少司法权的国会上议院，大部分司法权转移到最高法院去，包括呢原本兼任上议院议长的所谓大法官也要分权出去。这个大法官兼任上议院议长啊，本来既是内阁阁员，又是国会议员，还是最高法院的主席，而且又可以任命各级法院的法官，权力非常大。但是呢，法案通过之后，他就不是最高法院的法官喽。法官任命呢，也交给专门的委员会去处理。各种各样的规定哦，就是为了让司法跟行政立法更分立。那讲这些呢，只是要说的，就算在英国，立法和司法权力分立的原则还是存在的哦。同时，如果你对今天影片呢有任何想法，想听听看我们的意见，请用韩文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1杯咖啡的钱就可以加入频道会员，帮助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会员专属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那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